将手机调为静音或关闭状态。观看比赛时，请保持赛场安静。拍照请关闭闪光灯，场馆内禁止吸烟，谢谢合作。寇燕琪请到十一号台参加比赛，刘新阳请到十三号台参加比赛。欢迎大家来到悦城广场乔氏杯2019中式台球国际大师赛黑龙江华南站的比赛现场。接下来要进行的是本次比赛第一阶段17-32组第一场比赛。下面介绍出场裁判员及运动员。一号台裁判员王航，运动员杨宇浩、于红。二号台裁判员范文涛，运动员张庆勇、李俊恒。三号台裁判员温龙，运动员冯丽、刘迪。四号台裁判员傅中轩，运动员陈永永、阿斯根。五号台裁判员王瑶瑶，运动员齐悦、冯超。六号台裁判员冯雅琪，运动员赵炳亮、张磊。九号台裁判员马红旭，运动员赵宇纯、刘向瑜。十一号台裁判员张毅，运动员王新磊、寇燕琪。十二号台裁判员高妮妮，运动员庄继峰、傅刚。十三号台裁判员刘金浩，运动员刘新阳、单宏宇。
14号台裁判员彭湘瑞，运动员张岩、张波。TV2号台裁判员贾舒淇，运动员王丽，日本选手福田峰。TV1号台裁判员孙树静，记录裁判员魏金亮、李勇，运动员韩小伟，菲律宾选手杰弗瑞·伊格纳西奥。现在比赛开始。韩小伟，杰弗瑞·伊格纳西奥，你好。双方选手争夺开球选择权，预备，三、二、一。杰弗瑞·伊格纳西奥获得开球选择权。比赛开始，第一局，杰弗瑞·伊格纳西奥开球。犯规，第一局杰弗瑞·伊格纳西奥胜，1-0。第二局，韩小伟开球。
第二局，杰弗瑞·伊格纳校胜，比分2-0。第三局，杰弗瑞·伊格纳校开球。10秒，延时。第三局，杰弗瑞·伊格纳校胜，比分3-0，开球清台。中式台球，俗称黑八，是一项原创于中国的运动。在乔氏的推动下，已走进全球54个国家。乔氏中式台球，风靡全球的
中国运动。第四局，韩晓伟开球。10秒。
四局，杰弗瑞·伊格纳校胜，一分四比零。第五局，杰弗瑞·伊格纳西奥开球。杰弗瑞·伊格纳西奥胜，比分五比零，开球清台。
六局韩小伟开球。开球时机，You play. OK OK. 重新开球。六局，杰弗瑞·伊格纳西奥开球。十秒。
十秒。延时。第六局，杰夫瑞·伊格纳校手，比分6-0。七局，杰夫瑞·伊格纳西奥开球。
局谭小伟胜，比分1-6。八局，韩小伟开球。比赛时间已过半。
场比赛结束，杰夫瑞·伊格纳笑着离开气场。专注台球杆研发生产30年，中山大学联合技术研发中式八球国际大师赛指定用杆，相信多数人的选择 LP， 让梦想更进一步。攻，你可以攻别人攻得彻底，你完成不了这次进攻的过程当中如何能够牵制对方，和一号的终点进行连接，延长到白球平行的这条线上。下意识的很多选手都认为，哎，这个七号肯定就是这个带，其实不以为然。源自英国百年手工制钢工艺，碳纤维纤脚，11.5毫米特制杆头，比九球杆更具准度，比斯诺克杆更易发力，波茨杆，我挚爱的武器。波茨杆，中式和中式八球。波茨杆，波式球杆开创者。九万级球器，中式八球领导者，乔氏。荣誉出品，完美双轨设计，3年售后质保，后10年。